打呼噜不用管，打呼噜花大钱，打呼噜用偏方。呼噜声又大又响，呼吸道又堵又窄，打着打着它突然停了，紧接着又出现一个带钩的鼾声，高亢而响亮。这其实是一种鼾症，千万别再拖，别再忍。打呼噜呀，试试它。组1堂液体止鼾器，每晚睡前呢喷一喷。李时珍中医药专为打呼噜人士研发，口鼻两用，多种对症精华，持续改善一整晚，省时省力又省钱。点击下方查看详情。